前面就在澳门海域了。那是什么？是船！快，快熄火！局长，快熄火！发射照明弹！快蹲下！二位兄弟，开船。不好，万启正想引开他们。在那边。在那边，往那边划。给我打！同志们，准备战斗！山口少佐。私は朝陽湾の大砲を命じられている。なぜ総督部に連れてきたのか。さようでございます。チャオインマは今ここにいます。そんなはずか。我々は彼女をずっと尾行しておりました。夕刻ポルトガル国旗を掲げた禁止線に乗せられ、そのまま総督府に入りました。報告です。あの女が出てきました。会谈的结果，等我回去以后，我会向戴斯勒阁下详细汇报。我一定不遗余力促成合作。那就有了老白局长了。不许动！山口少佐。啊，総督閣下。这是怎么回事？総督閣下，私は海軍中馬子特務機関副機関長山口久美です。奉十七将军的命令，前来逮捕这个女人。逮捕乔小姐？凭什么？这到底是怎么回事？总督阁下，是这样：近日有地下反日分子在香港盗窃了一批重要的战略物资，经我们调查，这个乔英婉就是这次盗窃事件的主要参与者，因此我来逮捕他。吉谷总督，我代表澳门政府诚心实意的来与您洽谈在澳门推行军票的事情。纵然现在一时尚无定论，也不至于拿我的未婚妻来要挟我。要是这样的话，那这次合作到此为止。哎，罗白局长，误会了，误会了。这件事我事先毫不知情。我看未必吧，不然哪有这么巧的事情？我一带着我的未婚妻来到总督府，那你们的人就堵在门口要抓她，这不是威胁我，那又是什么呢？你刚才说这位乔小姐犯案有什么证据吗？这个我们正在核实。那你说的盗窃案又是何时发生的？大约1个半小时前。这他妈没有疑问呢！乔小姐今天一整个晚上都在参加我为罗百局长特别举行的欢迎晚宴，我就是证人。她又哪来的时间参与什么盗窃案？嗨，罗百局长代表澳门政府受邀前来洽谈军票合作大计，是帝国尊贵的客人，连我都不敢怠慢。你们这帮混账东西，竟敢污蔑他的未婚妻，破坏帝国重大合作计划，真是好大的胆子！嗨，还不向罗百局长和乔小姐道歉？对不起，请原谅。
这件事我会向17开始严厉追究，要他给出解释。还不滚！嗨，老白局长，乔小姐，发生这样的误会实在是对不起，请二位务必原谅。我保证，这种事绝对不会再发生。也请罗白局长千万不要影响了心情与我们双方的合作计划。既然总督阁下确实不知情，那这件事情就当它没有发生过好了。请，走吧。谢谢。应该的。贺贤找我的时候，我是真没想到你们搞了这么一个冒险的计划，我更没想到你有这么大的胆子，拿自己的命跟日本人周旋。跟我哥比，我做的还是太少了。还好现在是有惊无险。另外，我也觉得贺贤以前呢，在误导你，在伤害你，但现在来看，他真的是还是在意你这个朋友，没有那么铁石心肠。要不他不会费这么大的心思，想出这么一个办法来让我保护你。你怎么了？我在想贤哥他们怎么样了。李刚总，不是弟兄们不卖命，是突然杀出了游击队10几条船，几百号人马，弟兄们实在是扛不住，才撤回来的。我说的都是真话，如果是瞎话，天打五雷轰啊！要不然我不能死去这么多兄弟啊！印钞纸到底在被你们打沉的船上，还是跑掉的船上？跑掉的那艘船，明显比其他的船速要慢，应该还是。马得，你刚才说海上的交火就发生在不到1个小时前。没错，如果真的那些印钞纸在那艘船上，他们现在应该在澳门的某个地方藏货呢。不过澳门这么大，我们也不知道是谁干的，实在是不好找啊。那个大丰银号的和谐，这2天有什么动向？和弦，机关长，你现在说和弦？大伙，大丰银号前天就挂出了牌子，说要盘账3天，和弦肯定在银号里。肯定。你的人啊，到底见到他本人没有？这个还真没有。不过银号有规定。盘账的时候，总经理和司理必须在，其他人一概不能进入。和弦是那里的司理，所以他肯定在银号里。而且我的人有查到，他的太太每天在给银号里送饭，这个绝对不会有错。走。三爷，我得走了。好，子嘉，你送贤哥回家。后面的这个放好啊。
务部门找上门来了，怎么办，贤哥？志总，继续开。好。来啦，来啦！谁呀？是你？什么事儿啊？大晚上往别人家里闯？哎哎，你们是什么人呐？啊，半夜3更的，你们竟然私闯民宅啊！那位是谁？这位是皇军驻澳门的机关长泽大佐。都凌晨2点了，怎么，何先生居然都不在家呀？你要干什么？你干什么？都说阿贤在休息，你这样太没礼貌了，你不能这样。泽机关长，黄队长。谁？阿贤？怎么了？这是？石头，去开门。我，快去！谁呀？来了。是你？都错了，阿贤在休息，你这样太没礼貌了，不能这样。泽机关长，黄队长。贤哥，你好像今晚没少喝呀。儿子过生日，开心就多喝了2杯。这喝的有点多，我就先上楼睡觉了。怎么，泽机关长、黄队长这么晚了来我家，有什么事儿吗？何先生啊，今晚一直都在家？爸爸，当然。妹妹，好可爱呀！哥哥，今天过生日是吗？嗯。爸爸今天有事儿，没在家陪你过生日，有没有不开心？爸爸一直在家陪我过了生日啊，我怎么会不开心？妹妹，今天哥哥的生日蛋糕好吃吗？好吃。好吃啊！那你吃了几块？2块。2块，那么好吃啊！叔叔也想吃啊。那除了你和哥哥，还有谁吃了那么好吃的生日蛋糕？还有妈妈和阿公。妈妈和阿公呀。那爸爸为什么没吃啊？哎，叔叔在，因为他不在家，对不对？不是啊，是因为切给爸爸的。那蛋糕上有花，西妹喜欢，爸爸就给西妹吃了，自己没吃。泽机关长，黄队长，我再问你们一遍，你们3更半夜来到我家，到底是有什么事儿？贤哥，别激动，我们就是来查重案子。查案子要来我家查案。黄队长，如果你说不清楚的话，那我可报警了。何先生，怎么不接啊？要不我帮你。
喂，阿邪，是我。柯医生，什么事儿？万吉在我这里，你尽快过来一趟。侯先生，我正好有车，不如我送你去诊所。不用麻烦了。不麻烦，晚上叫车也不方便吧？再说，刚才因为误会，给侯先生家里添了麻烦，就当是我赔个罪吧。怎么，侯先生连个顺风车都不敢坐啊？莫非马老板那边有什么不方便？既然这样，那我就不客气了。讲。柯医生，哎，阿贤，我一接到电话就马上过来了。泽基馆长和黄队长正好跑去我家，非要送我过来。万琪呢？在里面。万琪，万琪，宁姐。白天我和万琪在大棚盘点的时候，她不是还好好的吗？怎么突然变成这样了？都怪我，我看先生最近忙，我就跟他做了点夜宵，结果喝汤的时候，他一不小心就呛着了。啊！你看，喝汤呛着，吐血昏迷啊！哎，柯医生，你觉得这可能吗？当然不可能。这么说，马老板变成这样，是另有原因了。没错，我开始听说是因为喝汤呛血，我也认为不可能。但是马老板最近一直咳嗽得很厉害，我就给他做了个胸肺检查，发现了真相。什么真相？马老板得的是肺结核，已经很严重了。被呛只是吐血的诱发因素，肺结核才是真正的原因。那可是绝症啊！待て待て，柯医生，您确定吗？王队长，你马上派人就把林西馆的田中医生请过来。是。杨总，你为什么觉得英超指那事儿是他们干的呢？不可能是别人。我们已经去了何贤的家，也确认了他是和他儿子过生日，不可能在香港。我倒觉得那个马万琪有点可疑。哎，你说他喝个汤能喝成肺结核？我亲眼看见爆炸的时候有人跳船。我觉得有可能就是这个马万琪。等检查结果出来，真相自然分晓。まだか。田中先生、まだ結果は出ないですか？海士の診断は間違いありません。彼は確かに肺結核を抱えています。ああ、たとえ結核だとしてもスープでむせて血を吐いて昏睡状態に陥りますか？不可能ではないとしか言えません。泽大佐还有什么问题吗？
没有。唉，马老板如此年轻，却身患绝症，真心令人遗憾。我们就不打扰他休息了，告辞了。哎，从清电起，全天候监视和弦，他的一举一动，我都要知道。柯医生，您真的太厉害了，不光能治病，还能伪造病情，甚至连那个日本医生都被您瞒了过去。你到底用了什么奇招啊？怎么了？我没有什么瞒天过海的本事。晚期，他真的得了严重的肺结核。肺痨病人样子我不是没见过，两眼无神，说话无力，全身病恹恹。万琪他每天风风火火的，从早忙到晚，从来没有耽误过工作。他只不过是咳嗽多了一点，怎么就得了肺结核这么严重呢？是我疏忽了，和你一样，我也被万琪那累不垮的样子给瞒住了。明明我是医生，明明我听见他咳嗽的很厉害，可我除了提醒他去做检查，我就是没往心里去。直到刚刚，欧队长把他救回来，送到诊所，我才发现他病得那么严重。作为医生和朋友，我真的太失职了。致广大市民，由于无法继续使用港币，为保证澳门金融业有序运行，澳葡政府将于近日发行新澳门币。嫂子，小冯，阿昌怎么样了？嫂子，吃点东西吧。别喝了。今天来是阿贤托我带一样东西给你，这是首批签发的澳门币。阿贤说，没有玛丽，就没有他的面试。李婉，上次的事，一直想向你，向乔先生，好好道个歉。不用了。如果你还是无法原谅，我也理解。你不需要道歉，无论是对我还是对我哥。其实，一直是我自己想不通。我心里真正过不去的，不是你向我撒了谎，
还是我哥。你哥？嗯。当我知道了，我哥在配合你们的计划，甚至他为了这个计划，不惜牺牲掉他自己，这才是让我难以接受的。之前我把气撒在你身上，不愿意见你，其实就是不愿意接受这个答案。那天我见到我哥了。我突然明白了，我哥不是我以为的那个胆小怕事的人。我一直担心你会经受不住打击，但没想到经历了乔先生的牺牲，你还是能这么勇敢，这么沉着，这么冷静。因为我身上肩负着我哥托付的责任，也可能是因为我哥始终是那个最看重我、最相信我、对我抱有最大期待的人。跟我心中的在乎的兄妹缘分相比，我哥是把私情化为了大爱的了不起的人。唯有大爱，方成大义。乔先生，真的是让人佩服。其实不止我哥，你也是啊。我？如果说过去我对这一点还感受不深，甚至对你还有过误解的话，现在已经完全不一样了。贤哥，对于你过去还有现在所做的一切，我也只会为你骄傲。怎么了？没事儿，往这边走吧。怎么了？人呢？五哥，跟丢了，怎么办？赶紧给杰哥说去。他们是冲着你来的。一晚，你先回学校吧，从这边走。那你呢？我没事儿，先回去吧。大哥，跟丢了。什么？跟丢了？3双眼睛6条腿，连个活人都追不着！我要你们干什么？赶紧给我找去！要不然你们自己回去找择机关长领队去，听见了没有？用不着了，黄队长。哎呀，贤哥，黄队长，想跟踪我何必这么麻烦？我亲自送上门来了，想问什么尽管问吧。贤哥，你误会了，我跟他们说别的事儿呢。那个怎么可能安排人去监视你呢？真不是啊？真不是，真不是。不是就好，不是我就放心了。毕竟我也是个生意人，如果身后一直跟着这些特务队，其他人怎么看我？知道的
以为黄队长关心朋友，免费给我请了保镖。那不知道的，不得以为是择机关视我为抗日分子，随时随地要对我下手。这我以后还怎么做生意啊？贤哥，你多虑了，真没有，绝对没有。有没有，黄队长心里清楚。我只想说，我以后不想看到他们了，要不然，我就真把自己当成抗日分子，亲自去到择机关长面前自首了。真到了那个时候啊，我保证，知无不言，言无不尽。黄队长以前交代过的、犯过的事情，黄队长以前留下的签名墨宝，我一个不少的全都交给黄局，这样也不用监视了。怎么样，黄队长？贤哥，你说笑了，我保证以后像今天这样的事情绝对不会发生。当真？当真。如果有人还敢打扰贤哥的清静，那我王公杰第一个不饶他们。啊，好。老婆孩子还等我吃饭呢，那我先走了。哎，慢走，慢走啊。威胁起老子了，大哥，你何必对他这么忍气吞声的呀？要我说，咱一不做二不休，给他。那是说能干掉就能干掉的吗？他手里有我们的把柄呢。何况现在今非昔比了，他现在是什么？大丰银号的代理总经理，还是什么大西洋银行的华人业务经理？唉，实在是动不得呀。那接下来怎么办啊？还继续监视吗？机关长有令，每天得汇报他的动向。可是什么呀？啊！你们要再敢让他发现，我饶不了你们。报告，这又要监视，又不能让何贤发现，我们怎么办呀？你问我啊？我他妈问谁去啊？总之一句话，择机关长那儿每天必须有汇报，何贤这儿更不能被惊动，剩下的看着办。大丰那边我暂时帮你管理，等你康复了我再交班。恒丰玉那边有林大哥，没问题的。万琪，你就好好养病，公事就尽管交给阿贤。辛苦了，贤哥。不会。你把这个汤给我，我让厨房温着。贤哥嫂子，你们也在啊？啊。万琪，我按嫂子给我的食谱炖的润肺汤，趁热喝吧。你姐没告诉你我这有事儿。你先出去。贤哥嫂子又不是外人。这有事儿，出去。万琪，出去。阿文，慢走。启文，你说万琪平时对百姓都是百依百顺的，刚刚这是怎么了？你这都看不出来啊？之前百姓来找我学煲汤的时候，就跟我聊过万琪的病情。我今天才发现，万琪没有告诉他自己得了肺痨。为什么？肺痨是不治之症，还能为什么？他这是不想拖累百姓，宁可自己当恶人啊！想起来前几天
还帮着万琪挑求婚戒指呢。梁老，最近别太累了，要多注意休息。好。梁老，我也知道，最近的价钱您压力很大，可中山那边敌人查扣的实在太严了。澳门呢，日资商号又不计成本的抢购，把价都抬到天上去了。现在这个价钱，已经很难收到货了。明白。现在整个的大后方，几乎全是靠今年开辟的驼峰航线，来给咱们维持那一点点可怜的进口。可空军空运能投多少东西下来？何况还要飞越喜马拉雅山脉，你知道吗？每个月就要摔掉几十架战机。国民政府现在是迫不得已，只能拿关金券来救急。可我们那点黄金储备能值下了几天？内地有特产，运不出去换不成钱，我们只能另想办法来筹措资金。您的意思是，同庆方面已经下了任务，让澳门党部负责，通过澳门的金融市场，向海内外紧急发行一批战时公债，以解后方的难为之急。发行政府公债，可不是一般金融机构能拿得下来的，恐怕得全澳门的金融业全都动起来，集体参与承销才推得动。华商那边好说，大丰可以牵头组织所有的华商银行都来承销债券。关键是大西洋银行，论规模和信誉，它还是澳门第一。更何况，海外发行只有大西洋银行能做，所以必须要把它拉进来。这件事，我来想办法。好，那就辛苦你们了。我们澳门支部这边一定加大力度宣传，助力公债的销售。就这么办。以上就是我做的公债承销具体方案。总的来说，这次中国政府战时公债的宣传力度之大，有目共睹。加上承销佣金合理，如果大西洋银行可以参与，还将获得此次公债的独家海外承销权，可谓是一项稳妥有利的业务。是否可行，还要看各位董事的审核。在我看来，何经理的这份方案内容详实，措施具体，我看没有什么问题。更何况，澳门各大华商银行也都积极地参与了这次的公债承销。如果大西洋置身事外的话，也与澳门第一银行的地位不匹配，这怎么都说不过去啊。所以，我赞成大西洋银行参与这次的公债承销方案。这件事恐怕还需要更加谨慎一些。怎么？是承销方案有问题吗？何经理，你的方案没有问题，但是我想提醒大家，银行公开承销中国政府的公债，日本人能答应吗？他们会怎么做？日本人不答应又能怎么样？我们银行这次发行的公债，既合理又合法。难道我们大西洋开展正常业务要先过问日本人才行吗？没错，道理虽然如此，可这毕竟是替中国政府发债，换的是我们不妨参与台机制。而且日本人这么霸道，只怕是会惹祸上身。安东尼奥先生，阿维罗先生，中国的事，仆人最好别插手，更别帮忙。
也别参与。二位是这个意思吗？那好，那我也想请在座的各位董事回忆一下，自太平洋战争爆发以来，日本人几次无端生事，几度将澳门逼入绝境，澳门都是怎么绝处逢生的？是单靠你们仆人，还是靠着葡华之间的团队协作？甚至更多的是华人冲锋在前，力挽狂澜。你们总想着不得罪日本人，免得惹祸上身，但过去的种种，哪一次是澳门主动惹的祸？哪一次不是日本人无端生事，非要置澳门于死地？想要靠着讨好日本人消灾免祸，以日本人的德性，可能吗？澳门不是仆人的澳门。你们想仆人、华人分个井水不犯河水，但中国也有一句成语，叫唇亡齿寒。仆人也好，华人也罢，既然我们生活在同一片土地上，守望相助就是我们唯一的选择。你点亮寒夜里的那一盏灯，照着孤舟你心中的那些人，我会望烟尘弥漫的那一座城，也许能依然听闻风起潮生。你是远方未熄灭的梦，是心中未尽的回声，是此刻穿越人间后夙愿的相逢。你是岁月未忘记的人，是眼中未冷却的永恒，是我会以余生去追寻的路程。你留下黎明前的那一扇门，像这洪流前行中的那些人，我走在万家灯火的那一座城，也许能悄然留存风中